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金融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金融水情吃紧，在金融市长林佑昌的强力要求下，自来水公司派出了多辆水车到缺水的高地社区成立取水站。不过对于年长居民来说，要提着水桶上楼实在是很辛苦，更不用说居家隔离的民众连出门都不行。金融市议员陈怡、郑文婷及张之豪就共同呼吁金融市政府要安排青壮志工前往这几处社区支援，协助民众来取水。水车一到社区，居民立即提着水桶来装水。基隆水情吃紧，在基隆市长林佑昌要求下，自来水公司调派多辆水车，将水直接送到缺水的高地社区。不过水来了，如何提回家，对社区居民来说又是一项挑战。尤其是年长民众提水提得非常辛苦，更不用说居家隔离民众连出门都不行。现在我们信义区呢，所有的居民呢，就是现在说是为水而苦恼。那现在有一些长辈呢，是住在比较高的楼层，那家中没有电梯，然后还有长辈就是有中风的，然后也是就是同样的年龄，可能七八十岁的老伴在照顾，他也没有能力提水。还有居家隔离的那个住户，他也没办法下来提水。因此，民进党基隆市议员郑文婷、陈怡与张之豪共同召开记者会，呼吁基隆市政府鼓励青壮志工或学生前往这几处社区，协助年长民众提水回家。尤其如果雨再不下，恐怕会进入分区限水措施。议员们也呼吁其他行政区应该未雨绸缪，储水备用。如果说这个志工的部分有困难的话，是不是能够也跟教育处这边来协调一下，我们的高中生、大学生能不能号召一些比较年轻的朋友来协助邻里做这一项的工作？那这样的一个工作也可以算到他们社会服务的成绩。随着我们的这个停水的问题继续持续，其实我们也要特别的先去做未雨绸缪，大家先就注意好平日的用水跟储水，那确保说到时候不会真的停水停到了连安乐区也出现的间歇性停水的状况的时候，那这个就会比较麻烦。郑文婷表示，他已经与地检署关护人取得联系，希望能够协调义服社会劳动服务的民众到社区帮忙年长者提水回家。共体时间节约用水。记者张启腾金融报道。而资讯时代来临，爆炸般的资讯量浪越听大众很难分辨真假。中嘉宽频吉隆与基隆市政府在基隆市公用频道长期推广媒体禁用，希望培养市民拥有基本的媒体识读能力。知名导演李佳怀以在网络上流传了一段都市传说影片为例，教导学员如何查证事实，辨别讯息真假，更不要成为散播假新闻的帮凶。其实这是分成两件事情了哈，第一个就是相信这件事情它是需要求证的，所以事实上我们不管是公部门还是私人的基金会都有成立一个所谓的信息事实的查证的中心，那只是说我们一般大家很容易就会去忽略掉查证这件事情。那接下来第二个层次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就转传，事实上它更是一个比较可怕的后果哈，就是说，我们讲不实的讯息的传递比不去揭露还要更可怕。那久了，大家都信以为真，它变成一个大众的一个风向，带出来之后，事后的弥补可能要付出的代价更多。所以在转传之前，我们先查证。中嘉宽频吉隆长期与基隆市政府合作，在基隆市公用频道推广媒体禁用。今年媒体识读课程从基隆商工出发，希望让同学有判断假讯息、建立使用媒体的能力。这样的课程也获得校方肯定及支持。我想以现在一个资讯爆炸的一个时代来讲，孩子对资讯的判读是相当重要的。他不再是学习去探索资讯，而是我们要去辨别资讯的真假与跟好坏。那我想这个对我们现在的教育里面是非常重要，尤其我们现在我们的航空电子科我们空拍最后把它制作成新闻，我们如何运用自媒体的部分来制作这个新闻，来呈现最真实的一个新闻的一个报道。我想这是对于我们教育很非常重要的一环，那我们一直在往这个方向在努力。
中嘉宽民基隆也与基商合作推出公民记者培训活动，获得许多基商学生热烈回响，作品更让人惊艳。现在社会是以 无人机的一个先驱嘛， 我想利用无人机这点来扩展一下拍摄新闻的一些角度。中嘉宽民基隆感谢基隆商工哦，这一次跟我们做充分的产学合作，让我们能够不只把媒体试读带给我们的同学有更重要的面对假议题的判断能力，然后更重要的是这一次我们也推出了公民记者的培训哦，那也很多基隆商工的同学也把他的作品然后来提供给中嘉宽民基隆新闻来做播出啊，那这个经过审核通过的学生作品都是很具在地性。也很多元的议题，让我们觉得非常惊艳。这项媒体试读课程预计举办10场，到10月为止将分实体与线上课程。目前学校实体上课场次的部分几乎额满，想要参加的民众请把握机会上官网查询报名。不只当一个聪明的乐听人，还能化被动为主动，成为关怀社会、聚焦地方的内容产制者。记者张启腾，金融报道。全台最大的物流园区将在8月19到20号在新北市永联物流开发台北园区举办联合征采活动，包括了永联物流开发、全联实业及台湾迪卡侬等总共8家优质的厂商要进行征采，提供了172个职缺，起薪最高6万元。基隆就业中心也将提供免费的接驳车，载运求职的基隆民众前往园区。基隆就业中心将和全台最大物流园区永联物流开发台北园区合作，将在8月19号以及20号连续两天下午1:30到5:30，在新北市瑞芳区丰子赖路1巷1号的永联物流开发台北园区举办联合征采活动，包括永联物流开发、特捷物流、爱立运能、台湾迪卡侬、全台物流、全勤物流、 DHL、 台湾敦豪供应链、全联实业以及美商雅诗兰黛等总共8家优质厂商提供172个职缺，其中包括起薪最高6万元的仓储物流经理职缺。这次基隆就业中心呢，跟我们的永联物流开发公司联合办理了这一场的一个联合征才活动。那这个活动呢，总共我们邀集了有8家的厂商，那这个厂商里面呢，提供了172个职缺。那这职缺里面呢，有包括很多的一个中高阶的一个职位，那当中有包括一些物流啦、仓储啦、行政，那甚至是设备的维修，还有一些运输等等。那这些的种类呢非常多元化，也希望说提供我们一些求职民众的一个多元化的一个职缺机会。那希望在业中或是希望转业的这些求职朋友呢，不要错过这样的机会。为了方便基隆市民前往求职，基隆就业中心也将提供免费接驳车载运基隆求职民众前往园区，呼吁有兴趣的民众在8月18号前报名接驳车的服务，也欢迎自行前往参加。我们是在8月19跟8月20的下午1:30到5:30，总共有4个场次。那也希望说我们想要求职的朋友呢，利用这个时间，在我们星期四，也就是8月18的时候呢，提前先来做报名的动作。那这报名的动作，除了我们在海报上面的 QR Code 以外呢，在我们台湾就业通上面也有相关的网址可以做连接。那如果说真的找不到没关系，欢迎打电话到我们基隆就业中心2422-5263，请我们的工作同仁来做协助。那当天呢，我们这一次的联合征才活动，我们有接驳车。那这接驳车的位置呢，就是在我们的基隆就业中心中正路102号，好，来提供来回的一个接驳。基隆就业中心指出，这次开出的职缺还包括有仓储管理、行政客服、运输服务和设备维运各方面需求人才，例如贴标和组装人员、堆高机操作能力、仓储物流能力、运物室以及行政专员和自动化设备工程师等等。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
夏季的溺水事件频传，基隆市三个月就发生了四件意外。为了要强化救灾救难，消防局就将无人机结合遥控救生圈，打造新型的救难利器，争取黄金救援时间。海面上两名泳客因为体力不支，载浮载沉，游不到岸边，海巡获报到场救援。抓他们了。好。两名泳客抱着救生圈，而这一款遥控救生圈是海上救命的新利器。那因应最近夏日天气炎热，那戏水的民众也逐渐增多，消防局也配合，救溺案件的增多呢，密集的针对遥控救生圈进行训练。炎炎夏日，戏水民众增多，连带溺水案件也变得多。基隆市消防局将无人机结合遥控救生圈，打造救难的新战力。消防局你好，我来救你了，不要惊慌，请依照指示行动。一旦发现溺水民众，无人机会向溺水者广播，再丢下救生背心，接着红色的救生圈就会及时而来，溺水者只要抓着就能够回到岸上。刚刚在海中间的时候，就是看到它开过来，但是它的速度也很刚好，不会说可能会撞到你会受伤之类的。然后趴到它上面之后，你会觉得蛮安心的，因为它就像一个很大的游泳圈这样子，而且只要趴上去之后，它就会很舒服的把你送回岸边，不管是前进还是转弯的时候，你都不会觉得自己可能会翻船之类的。遥控救生圈续航力达到50分钟，救援行驶速度每秒3到5公尺，遥控距离可以到400公尺，最大承载量也达到160公斤。不论是垂直翻转、双向行驶都难不倒它，机动性相当好。遥控救生圈原本是两三年的科技啦，因为有关电子的续航力就是日益更新，然后现在续航力都蛮不错的，所以它可以达到50分钟。那我们全国的部分有沿海的地区，我想各县市也都有持续有是要添过这个设备。那我们基隆市因为沿海的地区那因为有些预算争取不易啊，那我们原本是要有规划要去编列预算来购置但是我们还是有去找有善心人士就捐赠，那刚好有接触到这个捐赠者刚好可以到今年刚好可以就是交货，然后验收之后然后再就可以启用。救难结合科技不仅能够省下人力，达到及时救援的最高效率，也能够争取黄金的救援时间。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你的设计我觉得怎么讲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网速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农历七月到了，不止各地都在普渡，基隆的委托行也搭上了中元节，就有业者为了要抢攻游客的胃，推出了各种符咒的美食，有僵尸双麒麟，贴上符咒写着祝福小语，要让民众吃了保平安。如果您敢扮成僵尸的话，还可以免费吃双麒麟呢。委托行普渡丰盛祭品全都摆出来，商家办普渡供奉好兄弟求平安，不过巷弄里怎么出现了僵尸？换上黑色僵尸装，还在额头贴上符咒，民众排队点餐难掩兴奋，因为扮成僵尸可以免费吃冰。两位僵尸朋友，这是你们的冰，飓风葡萄。那我们的红茶拿铁的双麒麟，它搭配的是基隆非常知名的里阿口
双麒麟采用当季的水果做成，鲜艳吸睛，口感清爽，上头还贴着黄色符咒，上头写上平安祝福，要让大家吃了冰有保佑。因为基隆刚好这个月是那个中元祭，那委托行又是很知名的一个文化历史背景的地方，那这里有很多很新鲜的店家，比如说冰淇淋、挂包，还有碗角咖啡，然后都很欢迎大家可以来这边试试看。这是我们推出的姜丝帽的竹炭饼干，那上面的符咒其实也是用糯米纸制作的，可以直接吃下去。那上面有一些祝福的话语，那希望大家吃下去之后也可以保平安。基隆仁爱区委托行是早期卖舶来品的商街，逐年没落，不过近期有青年返乡创业，吸引了不少店进驻。为了吸引游客，商家在中元节庆推出了限定商品，不仅有僵尸造型的双麒麟、漂浮咖啡，还有福气挂包。现在的话，很多人都看到，慢慢看到委托行。那委托行的话，现在利用这种中元季，然后做一些响应的活动。那我要跟大家报告的是说，像我们今年在经济部跟文化部都获得相当一定程度的补助，都有委员的身影。我们在从社区营造走到地方创生的过程中，我们非常需要中央大力的协助，所以我要说的是，我们接下来的地方创生延续非常重要。基隆中元祭家家户户热闹普渡，除了虔诚祭祀好兄弟，也要让民众在农历七月吃得好，也能够平安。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2022金山甘薯季开跑了，每年的八月到十月底就是金山甘薯的产季，每年产季一到总吸引了许多游客到访。现在除了可以品尝到现采的甘薯外，周边的农场也因应甘薯季推出了特色地瓜窑与挖地瓜等亲子活动，为金山甘薯季增添旅游亮点。拿起铲子一挖，这绿油油的番薯叶下遍地都是地瓜。每年八月到十月是金山甘薯产季，金山地瓜闻名全台，不止种地瓜，农场还开放挖地瓜及地瓜窑活动，让亲子同乐。活动有常态举办，像小农夫的体验营。那我们小农夫体验营的话，我们会带小朋友认识这一个生态，同时呢，我们也会让他们下到田里面去挖属于自己的一串地瓜。那挖完地瓜之后呢，这个地瓜可以带回家，除了你们可以回家煮蒸之外呢，我们在现场我们也有开放做一些像烤地瓜、烤鸡、烤鱼的活动，这些都是针对我们在我们地瓜季的时候现有推出的专属活动。在大自然环境中认识可爱的小动物和植物，进到甘薯田中体验挖采甘薯，带着新鲜现挖的甘薯直接洗净，再用铝箔纸包起来放入窑中。像这个木材都是用原木，不是用进入药水的木头，所以它就不会有一些奇怪的味道，是用原木。生火封窑，等待食物烤熟。生窑的烤地瓜，阵阵香味扑鼻而来，每一口都吃得到扎实绵密的口感。今年呢，金山甘薯季已经开始活动，系列活动已经展开了。那今年金山甘薯季呢，预计在8月27号星期六，在金山的玉炉路展开千人的烘窑活动，从下午一直到晚上，还包括有星光电影院。那除了欢迎大家民众来参加这个金山的烘窑以外，也可以结合金山的各地的观光景点，包括说有很多这个优美的景色区，石头山、金山老街等等。那更可以参与亲子活动，带着小孩呢到周边的相关的这个农场，包括像我们现在所在地的远足农场，也有汪汪地瓜园、熊熊花圃等等，林静海花园等等，结合金山很多这样子亲子活动的场域，结合着金山甘薯季的烘窑活动，大家可以来乐活金山一天，也甚至可以搭两天一夜的这个旅游行程。2022金山甘薯季正式开跑，8月27号还有一场大型活动，当天有 DIY 甘薯体验、小农市集，千人一起在星光下控窑，游客来到金山不只能逛老街，还可以体验农场乐趣。记者黄少明，新北报道。基隆有一辆小货车礼拜一行经信义路与义二路口，突然起火燃烧，由于车上载满冷气、电冰箱等电器用品，瞬间冒出熊熊大火，浓烟直窜天际，一旁的民众见状就赶紧拿起灭火器帮忙救火，起火的原因仍待进一步调查。小货车后车斗窜出大量浓烟，伴随着火舌往上窜烧，火舌和浓烟越烧越旺。
眼看小货车快陷入火海，周边车辆赶紧躲避，消防车辆赶到现场。消防队进行泡沫灭火，顺利将火势压制，但车上堆放大批的电器、冰箱、电视萤幕，一瞬间全都烧毁。我就开在路上，然后从中间开始就是有冒烟，然后路上整个路上都是烟。你里面堆什么东西啊？都是萤幕东西吗？都是家电。啊，你怎么突然发现起火的？有烟。有烟就对了。对，有烟。是过热的关系？不知道，我就先下来看的。啊，你发现就后面就开始起火了。发现的时候，在看什么东西的时候就看到有火了。原来这一辆载满回收电器货车，15号下午准备运往南部拆解，但车辆行经新二路和一二路时，突然无故起火燃烧。到达现场的时候，整台车已经烧起了，已经整台车后面的载的一些是电器、冰箱、一些废弃的家电。然后到达的时候，整台车都已经烧起来，不条水线。很迅速就把它扑灭了。然后询问了一下现场人员，他们是在行进的途中，电器突然起火燃烧，停靠在路边，先用灭火器先做一个压制。后续我们到达之后，火势就把它扑灭。好在货车驾驶及时发现，跳下车逃过一劫。至于真正起火原因，仍有待警消进一步调查。记者黄少明接龙报道。被誉为有线电视台最高桂冠的金视奖，去年因为疫情改成线上直播，今年重回实体典礼，一共多达52家业者参赛。中嘉宽频港都庆联在激烈的竞争中荣获最大奖、年度系统要进奖以及创新服务奖、地方文史节目奖，成绩相当亮眼。请为我们揭晓去年有线电视台。恭喜今年有线电视股份有限中嘉集团108年由中嘉宽频港都获得金视奖中有线电视兵家必争，也是最高肯定的年度系统跃进奖之后，今年再次由中嘉宽频庆联拿下金视奖的最高荣誉。我们希望能够方便所有人的生活连结，所以我们也推出了 Home Plus 4K 的 Setup Box。连接有线电视宽频，让所有的客户，不管是看有线电视、看 OTT、看所有的东西，都能够享受到最先进的科技。今年共计有52家有线电视业者报名参赛，是历年来最多的一次，可见竞争之激烈。中嘉不但夺下了年度系统跃进奖的桂冠，也在创新服务奖获得评审们的一致肯定。创新服务奖。得奖的，恭喜港都有线电视恭喜恭喜！我当然非常开心了，因为我们入围了很多奖项，但是最后拿到这两个奖项是最重要的，一个是创新奖，一个是要进奖。那创新奖就是说，我们虽然这个产业已经有那么多年了，但是我们要时时想到怎么样创新，尤其是现在的数位时代。创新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因素，也是一个我们持续要努力的方向。公用频道经营奖入围的有吉隆有线电视、嘉禾有线电视、社区服务奖、北建有线电视、新世波有线电视。第22届金视奖一共包含15个奖项，由评审选出的68件入围作品中，中嘉集团就获得多达15项的提名，占了将近1/4，证明中嘉在全方位的付出努力都得到了评审的认同。地方文史类节目《100种不老生活》也在众多的优质参赛者中脱颖而出。所以《100种不老生活》这个节目，我们邀请高雄各领域的长辈们来说自己的故事，然后带着镜头重返他们当年的生活场域去做记录。我们希望能够营造高雄的过往风华，透过惊奇对比，让更多人可以深入的认识这块土地，听一下高雄人的声音。每一年的金视奖都是检视有线电视一整年的成绩单，不论是节目类别还是系统类别，中嘉集团都用心对待，要带给收视户最贴心的服务和品质。记者钟佩、萧宇轩台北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96.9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
设计，我觉得。左脚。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网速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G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怎么叫？有追剧又视讯，网速只能降咯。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加宽频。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话说基隆有一名妇人在聊天群组分享自来街中药行夫妻确诊死亡，还附上消毒照片，在 LINE 群组不断被转传，越闹越大，连中南部亲友也知道，搞得左邻右舍都很紧张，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后来结果怎么样？雷中药行夫妻根本没死啊，也没确诊啊。当地里长找到这名散播消息的妇人，他解释并不是有意的，只是转传，没想到事态会这么严重，他亲自前往下跪登门道歉。中药行老板最后决定原谅他，不追究。这是真实案例，要告诉您，疫情期间假消息可能就在您身边，一定要聪明辨别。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因为很重要，所以讲两遍。要记得欧中家集团关心您。你的设计，我觉得左脚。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网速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怎么叫？有追剧又视讯，网速只能降咯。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加宽频。